来教你唱草原歌曲《画你》。哎，这首歌曲呢，它就具备了草原的特色，什么悠扬，是不是？悠扬在歌曲当中表现就是慢慢悠悠的，哎，气息稳稳的把这首歌曲唱完，是不是？那么还要注意两个细节。第一个，这四句话尾音你不要唱直啊啊，山顶心里不是的，往上拱一下，山顶顶啊，顶个在我心里。啊，你对不对？那这个歌声不是的，歌声，然后夜晚夜晚，给它拆开，注意好这两点，你就能唱好听啦。把你的情意画在家乡的山顶，甜蜜的笑容定格在我心里。